你收看的频道是牛奶大师师师师台。各位同学大家好，做这样的垃圾电影呢？拿走了。总之，电影从剧情、内涵到拍摄技术，全都烂一塌糊涂，真毙。来吧，该走了。什么？哦哦哦，好。狗，这边要调查吗？应该是别。好，走走走。不和没有情感，经常也说话，是我坚持的原则。请注意措辞，我亲爱的华生，闭嘴，你连完整的句子都不会说。那我们去找点记忆碎片吧。两个是连在一起，那我们去厕所。当恢复，这真是幸福时刻。看来你挺擅长和小姐打交道嘛。我们这么干嘛一挖？想都别想。然后呢？哎，消失了！你在干什么？这已经是你消除的第三个人了。这不像是固定的。哦，好吧，这里什么都没有。虽然我也不大这么说，但还是不得不唠叨一句。爱说不说，至少这次真的没有赶男的。哦，丽花。开场就一直待在那里了吗？我在大厅等你来，我还以为你没来。你为什么要离开？我以为我们应该一起看完整场电影。啊，我才是该这么问的人吧？什么意思？我们明明一起看电影来着，是你自己先离开的。我们根本没有一起看。
我甚至不知道你住在哪里。如果看到我在那里，为什么不过来找我？这有什么关系吗？只要知道我们在同一个空间里，看着同一部电影，不就好了吗？哈哈哈！你笑什么？你的想法太奇怪了。你还愿意和我一起看电影吗？当然愿意。来，趁电影还没结束，那我们坐回去吧。听约翰所谓的一起看电影是坐在旁边一起看，而不是在同一个空间一起看这部电影。我好像估计错误了，确实如此。好吧，但我们的车还在那边等着我们。好，那么这一集到这边结束啊。那喜欢频道，欢迎到我 YouTube 的红色小方框看的订阅，记得把铃铛也打开。那我的粉丝也欢迎追踪，以及用最新消息。谢谢大家这集收看哦，谢谢，拜拜。